欢迎收看我在漳州走街串巷，又发现宝藏小破店的一天。Hello， 这算呢。今天的运动是爬楼梯，别看好像很轻松，其实爬个5分钟就已经上气不接下气。爬楼梯一定要记得屈髋俯身，可以看看收藏夹里面这一篇要点。今天长这样，男的穿裙子一定要记录一下。下班第一家先来这家收藏了很久的果真棒，点了一份玉米肠粉，一份虾仁肠粉。他家最吸引我的就是淋上了满满的花生酱，不喜欢花生酱的姐妹也可以不加，提前和老板说就行。花生酱很香很浓郁，搭配有点厚度的肠粉皮，刚刚好不会太腻。相比起虾仁肠粉，我个人会更喜欢加了玉米的口感，甜甜的很多汁，更符合闽南人喜欢的甜咸口。老板告诉我们，很多客人都说这个菜脯是灵魂，确实不错，但是稍微加一点就好了。我个人觉得这个菜脯有点抢了肠粉的风头。接下来到附近吃扁食，是上次来宝珠园吃沙茶面的时候网友推荐的，就在宝珠园沙茶面的边上，他家是用小锅煮的，有点像半夜回家家人给你来碗热腾腾的汤食，然后直接坐在街边。扁食的皮很薄，凸显了肉馅的味道，里面还放了一勺葱圆，然后葱的味还是浓的。正因为皮很薄，一吸溜就滑到嘴里。我在想，等到秋风阵阵的晚上来路边吃上一碗热腾腾的扁食，应该很幸福。清店的老店啊？清淡？不是，清淡是某鱼。有谁能回答一下我的疑问吗？我感觉我没错呀。那我们今天就先吃到这里喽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如果大家有什么想吃的好吃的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那我们就下一个发现，要开心哦。